Hello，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菠萝君给大家制作的视频。今天菠萝上传给大家带来的呢是开降式拿瓦系列的这个钥匙联动腰带的视频。今天联动呢是亚特莱斯腰带，因为这些专属这个召唤的4把钥匙都可以联动亚特莱斯腰带，发出这个音效。特殊音效呢，今天我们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拿瓦的话，身边有3条腰带，除了这个特鲁腰带，另外3条我都有，所以呢，可以慢慢的给大家在国庆节进行一个更新。之前的话有给大家更新过的就是这个焰之拿瓦系列的4把钥匙，以及这个水之孝之慈类，孝之慈纳米啊，还有这边还有4把原有的亚特莱斯的腰带。今天呢，我们先把这4把钥匙全部的插到亚特莱斯上面，听一听有什么特别的音效。这些全部挪一边。这个特别音效还是比较期待的。先这样，然后就这个稍微的提高一点。我们来开机吧，先。这个是黄色的光啊。我们先来一个一个的插吧，这边。这摄像头。没反应。哎，这是为什么？不是，我有点搞不懂了。插进去。